可能目前还用不到哦。那可是非常重要，像 break， 也就是说特别注意哦，这个回圈的话，它会帮你重复做，有点像油门，你踩下去车子会跑。但问题是，你有油门的话，你另外一定要有一个刹车，因为如果你没有刹车的话，当行人突然出现的时候，你不知道刹车把它撞上去了。所以哦，这个地方哈、哦，回圈里面呢，如果你看到 break 的话，它就会自动呢跳离这个回圈了。OK， 那至于怎么加，因为我们这个 for 回圈目前还用不到嘛，所以我大概举，比如说我们这边 range 的话哈、哦，假如说呢，我只要跑到1到99。但是呢，我给它的范围是1到 999， 但是我不要跑那么多啊，我可以加一个叙述。如果 I 假设大于 99， 比如它跑到100了，那我就 break。如果看到 break 呢，它就离开了，也就是它不会跑那么多啦。OK 哈、哦，那 break 的话呢，除了 for 回圈之外，后面会讲到一个 while 回圈也会用到。OK， 所以哦，有油门就有刹车啦。OK， 啊，至于怎么用，后面我们再。遇到的话呢，我们会再讲哈。啊，另外还有个叙述叫 continue 的话是英文意思应该是继续啦，可是这边的话哈，我是觉得你把它理解成跳过可能会比较好。什么叫跳过哈？就是说呢，当上面的这个叙述，这个逻辑有没有？当 i 如果除以2之后的余数为0的话，假设他看到 continue 的话哦，他其实。不，他会怎么做呢？他不会执行下面的叙述，他会跳过去之后呢，会跳到上面继续下一个清单的叙述哦。也就是如果他遇到什么，遇到 i 假设等于2的话，他会跳过。所以这个的程式结果会怎么样？会得到的是奇数还是偶数呢？对，他会得到奇数。OK 哈、哦，只是说呢。这样写未免太不怎么讲，不合乎那个人的逻辑啦。所以我跟各位讲啊 ，continue 虽然有这个叙述哦，但是哦，理论上我几乎很少用，应该说从来没用过啦。为什么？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叙述哦，跟我的大脑也许不相容。所以如果这个东西不相容，我就不要这样写，不然的话有点是自找麻烦而已。OK 哈、哦，就像说另外还有一个啦，像我们前面不是有逻辑，不是 and 跟 or 吗？其实另外还有 nuts 什么呢？就颠倒过来，就是那我也从来没用过。为什么？因为你加个 nuts 之后，你那个逻辑就是 true 变 false 变 true。 那有的时候你跟写到程式之后，你头会很晕啊，为什么？你连最后到底这个是 true 还是 false 哦，你都搞不清楚了。所以如果像这种情况哦，我宁可不要用哦，我就怎么样很平铺直叙的写 ，OK， 所以有的叙述虽然它有提供，但不是说你一定要通通用上哦。啊，有的时候你还是要试自己习惯的写法，找一个最不容易犯错的写法，就是最好的写法。但是每一个人习惯都不一样哦，有的人习惯这样写，有的人习惯那样写，那你自己找哦。就像说我刚刚有除了 and， 我们那个叙述有没有乘积的那个。其实你也可以另外一个叙述，是把那个变数放中间，有没有？就是前面是小于，后面是大于。但是我刚刚跟各位讲，那个叙述我不习惯，所以我一定不会这样写。但是之前有遇过学员说他习惯这样写，哦，然后他就跟我来争论说：“老师，你这样写不好。”我说没有什么好不好，你习惯就好了嘛。你习惯那样的写，你就这样写，哦啊，我不会要求说你一定要跟我写一样的，你写那样子你习惯就 OK 了。啊，没有关系，哈、哦，所以程式没有所谓的好不好了，只有你看着习不习惯的问题。所以像哦，即便是说我找到我参考别人的程式哦，我的习惯第一个还是改成我习惯的写法，把它通通改掉，不然的话，我说真的，我看怎么看就觉得怎么看就怎么就不顺眼，就怎么看就怎么不习惯。OK， 所以哦，你们假如因为目前也许你们还没有办法。有那个写作的这个风格出现，但是我是建议啊，你慢慢可以有一个方向，就是说尽量哈、哦、找到一个你觉得怎么写就是最习惯的，而且最直觉的那样就最好的写法。为什么？因为怎么写都不会出错，很直接的。我慢慢自己摸索出自己的一套写法了哈、哦，所以其实写出来一看就是啊，这是我的 style。
有没有？哎，这我写的，对啊，不是我写的，我一看我知道这不是我写的，所以大家慢慢你可能要去体会这一点啊。如果你可以体会这一点，然后所有的东西都自己写的话，你会发现越写越顺手。OK 哈，好，那再来的话呢，我们就要再进入下一个难关了，就是请各位哈帮我写一个九九乘法表。OK， 那你会想说九九乘法表哇怎么写？这看起来有点。但跟各位讲，其实如果要写一个九九乘法表，最后呢其实只需要这样子两个回圈就可以了。我们先 run 一下好了，也许这个九九乘法表最后的答案当然不是叫你说等一下就只 Ctrl-C Ctrl-V 这样就 OK 了，那这样大家都会了，执行一下你会发现输出结果呢就是这样子。那首先的话呢，稍微解释一下，前面这个数字的话呢，前面这个数字叫什么？被乘数吗？后面叫乘数嘛，所以其实哦，前面是一个变数，也许叫 i 吧，后面这个叫 j， 然后等于是两个回圈产生出来的结果啊，中间加 tab 的话呢，前面托一之前有讲到，其实这个 tab 就是什么？就是由这个反斜线 t， 有没有？换行是反斜线 n 嘛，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可以帮我跑出一个类似像这样的一个九九乘法表，那我该怎么写？当然其实很简单， for i 等于1到 9， for j 也是1到 9， 有没有？然后输出，但是问题是它的公式要怎么下，比较简单哦，请各位也许想想看。但是啊，其实跟各位讲有些比较复杂，因为你们写一个回圈就已经很辛苦了哦，更何况要写两个。所以理论上如果像这种表格式的这种输出的话，为什么要特别讲？因为这跟资料库有关，因为资料库这个表格一定有栏，一定有列，所以一定会是两个变数的回圈去数。所以呢，通常我们会怎么写呢？也许第一个你先完成第一列，第一列的话就是完成先输出这个叙述，再完成全部，这样相对会比较简单，可以分两阶段来完成。那请各位呢，也许先试试看嘛，待会我们再来看有关九九乘法表的程式写法，可以想想看哦。那待会的话呢，第一个其实你们第一部分可以先完成第一列输出好了，你就不要先想说要输出一到九列，你就先输出一列就可以了，那你会发现这个一列的话，这一列呢分析起来有没有？其实呢，第一列的话呢，前面这个一都一样。变化的话只有后面这个数字1到9有没有？所以其实这个后面的数字也许你可以先增加一个变数吧，我习惯后面那个叫 j， 前面那个叫 i， 这也是 for j 等于1到9，然后呢先把第一列的资料假设先输出的话，那要怎么刚刚好可以输出？那你会发现它每一个其实都长得差不多，只有一个地方不一样，它一定是一乘这个数字的变等于结果，然后后面一定是一个什么一个 tab， 后面这个是第二个，几乎一样嘛，在第三个第四第五第六第一直到第九。所以只要怎么样写一个回圈，然后分别把它怎么样输出，但是有换行，把换行清除掉串在一起，第一关第一个步骤就完成了。所以请各位先想想看，那第一行 OK 的话呢，再来想第二个部分，第二个部分呢再加一个变数，程式其实基本上写出来了。